好，我们来看看那些年哈，这个我们的官员也好，这个高端的老总也好，共同放出来的假消息去炒股价，怎么样来这个带风向呢？去年9月7号告诉我们，明年目标高端1亿剂，就是今年要卖1亿剂了啊。彭博社当时就说嘛，还没有进行三期试验的高端，这个目标显得雄心勃勃。记不记得那时候我们特别拿这一题来做嘛？然后呢，在今年的2月15号，今年年初还告诉大家 ，WHO 团结试验结果有机会在3月或是4月初解盲哦，然后呢，然后再说今年产能是1亿剂哦，有没有？现在这不是假新闻吗？不是假讯息吗？它的股价一度暴涨了13倍啊！2020年的元月只有30块钱，只一年半之后呢，最高涨到了417元，这个巨富啊，巨富啊，对不对啊？钱到底都进了谁的口袋？今天这题在网络上讨论的超夯超热闹，稍后这个辫子妹也问了街上的年轻人，我们来看看年轻人怎么说。网友说，选完法务系统忽然复活了，韭菜都割完了，高端都停产了，是不是现在是要先拆2024的炸弹吗？网友冰雪聪明一一冒号，应该前面加个耳才对，耳你们问好多耳，是不是啊？这个假讯息太多了啊！竹繁不及备载，我们今天找到了一些板子都写不下。记不记得去年6月15号《镜周刊》告诉大家，菲律宾致函我方，有意直接采认我们的 EUA 啊，让国产疫苗可在啊当地免做三期临床试验，直接施打，有吗？好，当时的副指挥官陈宗彦，哎，一起哦。国产疫苗公司一直有在寻找国外合作试验的国家啊，然后人家菲律宾马上，人家也看到我们台湾新闻，马上否认啊，到底谁放假新闻？我这个假新闻不是为了股价吗？还有什么哈？去年的5月28号，卫福部跟高端签约采购了500万剂嘛，7月19号，高端疫苗通过 EUA 二期临床试验报告没有完成，还有他的很多的这个审查会议有没有都不公开等等啊。再来看看这几位高端推销员，周玉蔻有没有？高端过关了，可以打疫苗了，当初放弃莫德纳是正确的，想哭啊。这个林静怡啊，人家是医生，人家是医生啊，台湾第二座护国神山，台湾医疗生技产业发展里程碑啊。陈建仁啊，这个去年5月28号说，高端疫苗是慈悲与智慧的产物，天主告诉他的大概啊。今年11月9号又说，高端疫苗就是很高端的疫苗，讲到不知道该怎么讲，你知道吗？只能这样讲，词穷啊，小心。真的非常高端哦。然后我们的检察官呢，哈，检调系统也很高端哦。两个地方他们很会办案。就是说呢，很懂得察言观色，体察上意。第一件事情，选择的时间点，好，在2022年已经败选以后才开始查。而且呢，最近其实年轻人最近都在准备什么呢？就跨年嘛，圣诞节嘛，准备过年，所以在一片欢乐的气氛当中，其实蛮多年轻人可能是不清楚这样子的一个消息的。但是大家要知道哦，对疫苗的事情啊，其实普遍最不满的就是年轻世代。因为觉得说当时就打不到疫苗，只有高端可以选嘛，然后你又为了高端去挡住 BNT， 所以为什么今年民进党大败，跟整个疫苗的采购过程有非常重大的关系。你选在这个时间点去办，你无异于是让很多人是没有注意到这样子的消息。第二个部分呢，大家注意看哦，基亚当然是高端的母公司，可是问题是大家有印象的是高端而不是基亚，所以他只办了这个基亚，没有办高端，连证人传唤都没有。那这个事情就是让大家呢把整个疫苗的东西扯得不清楚，就很多人看到说，哎，不是高端啊，是基亚，或许他就把这个新闻就划过去了，但他们没有搞清楚说基亚跟高端之间的关系。而且他办的是基亚的内线交易，就是说的这几个不孝商人，其实他们赚走了，类似这样。对，对对，那这几个人，但问题是这几个人不知道为什么他们赚走，那请问他们的内线消息是谁？是什么？为什么会有这个事情？不是剪掉，应该至少你最起码一开始你不要说哦，一开始就入人于罪，你要以证人的身份去传唤对方到案说明嘛。可是你看到、哦、没有哦？就这几个人而已。那这几个人他们怎么可能会？他们如果没有其他人告诉他，他们是如何了解到他们可以做内线交易这样子的情况的？再来，你今天你要做一个内线交易，那你也要有所谓的外部消息去
帮这只股票去推波助澜，你才有可能你去搞这个内线交易嘛。那所谓的外部的力量跟外部的消息，从高端要准备诞生以来到现在，整个过程当中你看到的是民党政府的过度热心呵护。从最早开始的时候说是什么，说高端是台湾的第二座护国神山，说呢高端跟莫德纳是孪生兄弟，然后甚至民进党的这个新媒体部的主任还为了挡这个 BNT 哦，那就在网络上面去造谣别的疫苗的不是。那整个过程里面你看到的是整个民进党政府是用他的洪荒之力去推高端，甚至大家记得吗，当时政府突然之间就采购了，好，这个实验没有做出来突然就采购，那时候告诉我们为什么要这么突然的采购，是说因为怕到时候会买不到，说怕呢其他国家太强了，高端这一上市轰动武林哦，所以呢所有的国家都在抢购高端的话，这样我们自己研发的疫苗我们自己买不到，那该怎么办，应该要赶快下定。可是这个举动恰巧就是会影响股价嘛，所以我想要问的是，这些人他之所以可以搞内线交易，是提前知道了哪一些讯息，这些发讯息的人有没有问题。我们当然知道说不可能所有的人都透过买股票的方式内线交易去赚钱，可是你看到高端的股票的这个价格这么不寻常的时候，有没有一种可能是有一些人他是配合放消息的，有一些人是去买股票去炒股的，那之后两边双边再去做相关的合作，这一部分检察官有没有去查？目前看到是完全没有。可是重点就是大家怀疑是官商勾结，我的意思说放这些这个利多消息的很多事我们都卫福部官员呢、啊。我正要讲，比方说我们刚刚讲的菲律宾，那只是其中一个、嗯、我们真的今天要讲可以讲好几个小时，像是我再举一个例子给大家听，巴拉圭那时候一直说要帮我们做第三期，还说要采购我们的疫苗，然后到他们国家，甚至他们国家还出了一个新闻谈到这件事情，然后呢我们又把它拿回来出口转内销，说你看巴拉圭的媒体已经报道说他们有意愿采购了，所以这件事情是真的。结果呢我去看了巴拉圭他们的脸书，他们的网友都说这个疫苗连他们自己台湾都没有通过认证，为什么我们要买，引发民怨也就算了，我们现在再回头过来看高端的财务报告里面有卖给巴拉圭吗？没有嘛，他的财报里面显示他只有一个客户，就是中华民国政府，没有卖给其他任何人了。所以当时说什么会抢不到啦，一亿剂啦，巴拉圭啦，菲律宾啦，友邦都要买啦，很抢啊，孪生兄弟啊，跟其他的疫苗比起来还比别人好啊，慈悲与智慧的产物，护国神山啊，这些全部都是谎言。为什么要让我们的台湾人民活在一个国产疫苗的谎言里面？难道只因为让这群人可以额外赚钱吗？你知道如果你在谷底的时候你就买了，再到高的地方再把它卖掉，你全身家投入你可以赚多少钱，荣华富贵耶。我们大家是用我们的生命，我们是接受了病毒的挑战，我们在等待疫苗的到来，结果你们在想的事情是这个，然后减掉到现在只办内线交易，不去查有没有官商勾结，这样子人民怎么可能会服？所以我觉得亮哥其实讲的有道理，就是说陈建仁未来如果他在年后入阁，不要以为因为现在已经把这个案子大案小办了你就可以逃过一劫，因为真正关键的到底是谁放出这些讯息，蔡英文到底是听谁的，谁为什么蔡英文要恩准才能买 BNT， 还有这些疫苗的采购价格其中有没有前客，这一些问题到现在目前通通没有解决，检调其实也并没有去查，所以我认为会继续追踪下去。疫苗的议题我觉得在2024年的选战里面它还是会有角色，因为强哥说的没有错，只有2024年民进党换掉你才有可能去查嘛，就像我们就之前讲啊，民进党要在新竹市你要政党轮替，新竹棒球场才有可能有人去查嘛。事实是什么？事实是民进党最近在做的一连串切割战场的所有举动，包括查这个案子，包括郭在清88枪，包括很多陈凯琳的案子，然后呢兵役要不要延长，然后这些所有的问题包括谦卑的态度等等，都是因为2022年败选，还有发钱发现金也是一样，2022败选，所以民进党就是你对他好他会对你坏，你对他好他会把你当成心里最软的那一块肉，然后对你
一直欺负，然后呢步步进逼。可是当你透过选票教训他以后，我们的好日子就来了。该查的可以去查，该办的可以去办，该挖的可以去挖，该有的福利都会发给你。所以2024年是一个很好的机会，如果大家觉得这些谜题你希望能够解开的话，我告诉大家，我不相信现在减掉能够办出什么。可是政党轮替以后，大家回来考古这八年的历史，一定把所有的真相跟资料全部都挖出来。好，所以时机很重要哈。亮哥你怎么看？当然这个粉专是说了啊，一切的一切是为了大人哥。那老板娘有不挺吗？应该也没有不挺吧啊。到底是为了大人哥，还是为了2024年的这个政党延续？那显然看起来现在办嘛，利空出尽，就画下一个停损点，对不对？这个算盘打成这样，可不可能？那到时候就整个结案，你刚刚讲说结案嘛，就已经结案啦，就是几个不孝商人之间的炒作股价而已呀，其他没有问题。高端还是个好疫苗，台湾价值的展现，第二座护国神山，台湾的荣耀啊！我这个被掀开，高端怎么会好疫苗呢？二期报告没过，大家都知道啊。我跟你讲，你不要以为这件事情是蔡英文主导的了，我认为不是啦。啊，你认为那是？你以为减掉只有蔡英文可以影响啊？民进党有各种力量哎。我认为这件事情是亲赖清德的减掉做的啦。青睐清德的减掉做的，因为这个事情就是对陈建仁不利嘛，这个非常明显嘛，因为就会引起这个议题被挖下去嘛。那只是说现在过年啊，那立法院开议还要等好一阵子，可是只要国民党的立委认真一点啊，我就怕国民党立委过完年又忘记了，这个就是这个可悲之处啦。不然你明年要选举，这个议题是很容易被挖起来的，我举个例子啊，比如说张善政刚接桃园市长，我们村长啊，张江村议员啊，就立刻拿到他所要的资料了。他以前在郑文灿任内都拿不到资料，所以现在桃园市的市政，郑文灿八年就可以开始检验了。这个就是志强刚在讲的嘛，没有政党轮替，要真的把这个事情整个掀开是非常困难的。可是蛛丝马迹真的太多了啦，如果说你真的2024想要以 BNT 加高端作为攻击的主轴啊，竞选的主轴啦，那坦白讲国民党真的要加把力啦，因为连我跟吴子嘉手上就一堆资料，我就觉得很奇怪，就是国民党这个对这个议题好像不是很认真在追啦，除了股价那财政委员会有追之外，那卫环委员会我就不知道在干嘛了啊，所以我是觉得事在人为啦，因为资料一定都在，而且我跟你讲，在进入2023年之后啊，我觉得也有一些卫福部内部的官员也会开始觉得，这搞不好会政党轮替啊，所以还是保护自己啊，对，那所以有一些资料会跑出来，那就要看说有没有这个像罗志强跟徐小清这种啊，就是。都有蜜獾性格的，就咬住就不放啦，有没有这种个性的，一路杀下去，杀到血流成河，真相大白。我认为这个题材实在太多了。这个天下大乱，时机大好哈。这个强哥怎么样？国民党有没有能力哈？我们要请我们的蜜獾巧心出现，全部都变蜜獾呢、啊？国民党应该整体。我那天看网友哈说巧心是蜜獾，就是那。就有人问说那强哥是什么，说他们觉得他写有什么呢，打工报也不错，跑得很快，最悲催的打工报那我跟大家讲，其实坦白讲哈，我觉得国民党真的是有义务跟责任，为什么？因为那么多的人命在心上，我觉得真的是很难过，因为我自己是一步一脚印全台湾走透透，我真的听到太多人民的声音，高端跟党 BNT 这件事情，真是人民心中很大的一个痛。好，我举一个例子啊，你看民进党是怎么对待人民的？好，大家对啊，他对待相信民进党的人，就是蔡英文讲的啊，你们这些打高端都是死忠的，然后他就骗你去打高端，他欺骗。理论上不管说今天我是罗志强或是徐小清或是亮哥，我们都曾经选举过，一张票一事情啊。理论上我们应该最感恩最感谢要最爱护的应该是支持我的人，但是不是哦，高端这么烂的东西，他第一个想要努力骗的想要推的
就是高端的死忠仔。可是最可恶的还不是推给高端的死忠仔，我就有遇到路上就有遇到一个游览车司机跟我讲，在那个时候挡 BNT 挡国际疫苗，然后疫情整个爆发，只有高端可以打的时候，大家都忘了那时候还有一个政策叫什么？很多的行业，旅游业啊，一些老师啊，健身房啊，对对啊，得打疫苗才能工作。是的，所以我有遇到一个游览车司机，他说：“罗志祥，我拜托你一件事，我遇到你，我拜托你一件事情。”你们不要嘲笑打高端的人，我是逼不得已的。他说我今天不打高端，我家有老母，下有儿女，我养不起他们，因为我没办法工作。所以高端族也分两种嘛？对，也分两种哦。一种是在那个时候被逼着打的，一种是始终的。最可恶就是最可怜的就是被逼着打的。那你今天看打的时候跟。到底到现在我其实也搞不清楚，他到底是打什么？打浮水吗？还是打葡萄糖？还打什么？今天整件事情到现在为止，你可以看到，我认为啦，民进党到这个样子都是做样子而已啦。你看他只办商人，你就知道，而且还连商人他都给你清办了，都只办到这个基雅啊，只办到基雅，然后交保金额，你看真是羞辱这些身价几亿、几亿、百亿的这些商人，羞辱他们。你认为他真的有要办没有？完全没有。其实刚刚就是完全亮哥讲的、啊，我认为在清理战场啦、啊。就是清理战场。为什么？因为我知道高端一定接下来，对不对？尤其农历年后，一定会开始继续打高端，因为那民怨之所在，当然打他就是有用的。可是我就要民怨我去不了，但我要把民怨怎么样呢？找个地方把它切割出去，所以我才要去清理战场啊。我觉得刚刚亮哥推断很我觉得蛮合理的啊。减掉在打的这件事情的话，其实是一箭双雕啊。第一件什么？先把这个陈建仁先把他踢出去嘛。陈建仁跟高端千丝万缕，你减就是高端的摇篮手嘛。高端就是你催生出来的好宝宝啊，充满了慈悲跟智慧的好宝宝啊。所以你今天陈建仁你能全身而退吗？不能啊。减掉做这件事，其实剑指陈建仁。那、啊、第二是什么？也告诉大家，哎，赖清德跟这个事情关联度不大哈。所以这所有出的事情，全部都去找蔡英文的过去的旧团队，都是这一群人吃香喝辣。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其实也是民进党宫廷内斗的一个开始，一个开始。那这也可以看到说，民进党既然这段时间哈，我觉得也是内部哈。这个刀光剑影啊，宫斗的一个迹象、啊，宫斗的一个迹象，所以这件事情会在这个时间点出来啊，就是我们检察官讲的哈，他是按照他所设定的时段，对，哎、时段就是精彩了哈。农历年前，我跟你讲，任何议题打一打哈、大家就忘得快，过了年都忘光了哈，所以过年以后重新开始，所以这个时间不搞这个事情结案，对不对？不大事化小。我什么时间最好？所以昨天收完，马上有三天假啊，三天假，然后再查查，马上又过年，又是长假。我告诉大家，其实你去看民进党操作、啊，民进党操作真的很多有趣的地方。我举个例子啊，民进党当发生一个很不利的事情的时候，他有时候会什么？他会拿出对方不更不利的事情出来。如果对方没有更不利的事情出来，他会拿一个相对对我方不利，但是没那么不利的事情出来来分新闻啊，转焦点。同样，就是在新闻。实际上这一段时间政治新闻相对会比较冷的时候，大家心思在过年的时候，清理战场是个好时间嘛，一刀砍陈建仁，另外也帮赖清德所以清路障，一举两得。海皇鲍鱼干贝 XO 酱里面有严选新鲜的顶级海鲜跟秘制的独家配方，还有富含胶原蛋白，还有黏多糖低脂肪的高蛋白，肉质鲜嫩， EPA 跟 DHA 的含量更是丰富，现在购买还有优惠哦，输入我的优惠代码 CTI74 享有折扣哦。